环球音乐进行时，先来看看分属 SM 公司旗下少女时代及 FX 两大人气女团的姐妹花 Jessica 郑秀妍和 Crystal 郑秀晶。出道多年鲜有公开合作的姐妹俩，在今年初共同代言了某首饰品牌，而就在不久前，两人为该品牌合作拍摄的新一季宣传照也终于和大家见面。